喂，你护照带了没？知道你了。当然有带了。别，不是吧？我就说你总是这个样子，你不是没有试过物。 伊娃，你知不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是我们分手的周年。艾德玛，你知不知道每5对夫妻就有1对离婚呢 ？Hello， 伊娃 ，I'm fine， thank you。 欢迎回家。100%是想追回你了。你都盼他缓刑1整年了，放过他了。我觉得单身挺好的，有自由看酒就是幸福。好酷。 Thank you. Didn't know girls still doing knitting these days. This is for a special person. So you Adam? How do you know me? Social media. Nice to meet you. 我每晚都做梦呢，梦见我女儿啊，有一个很浪漫的婚礼。 Oh, will you spend your life together with me? 男人想哄你，当然想给你看最好的一面了。你一上钩，他们就立刻打回原形了。 没有我这个后备电话，你怎么知道自己这么牵挂那个正宫电话呢 ？Chances of us being together in this space and time is destiny. You want to improve space time with me? 有一个很特别的人，他改变了我的人生，是他让我知道怎么样用心的去关心人。我之前对你是真的有太多不切实际的幻想和期望。一切我也不知。 我不知道怎么才可以让你原谅我第78次，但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